我是钢管列车长，在2009年1月19号，新北捷运环状线中和站12:02。不好意思，我要看一下上层，是这种独特的捷运，对吧？上下层岛式月台，我们先去楼下出口，先去出口看一下，再往，然后再往楼下。哎，看到了吗？就是这边。哇哦，帅！这边有家乐福，感动，中和终于到了，有来了，人生来到中和，竟然是搭捷运了。情况不小，我完全不会来中和，中和好，中和出，那我们下去。中永和，反正我现在去那个，去上城的那个开往大平林的那个上城月台，以及大家往新北台院去的下城月台。大平林，反正我还有差不多四个小时。有没有看到上下层？大屏幕。上层，上层差不多这样。好了，如果你去外面可以把它站，多多点我们的地方。这是上层月台，开往大平原。然后下一层是开往新的产业园区。好了，差不多这样。说这哇，真的超厉害！台湾的工程技术有大突破。捷运列车，哇！哎呦，不要进站，快一点！进站了，傻眼猫咪，看，哎呦，傻眼猫咪，然后搭这班到下一站，中和，好像看空了就塞了。刚开始就那，拜拜。